路虎这种车啊，空气减震就算漏气了也不行，实际上早就病入膏肓了。这位粉丝在自驾游途中路过广州，本来只是顺道过来做个保养，却被我们的师傅当场按住检查减震。像这类大车再趴也很难趴到小车那种叶子板磨损的程度，所以很容易被车主出事。真出事的时候就晚了，跑了十几万公里的老车肯定或多或少都有问题，建议大家时常检修。接下来就看我们的师傅如何修好这条减震了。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赞，给手艺人一点鼓励。像我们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